高雄市云林的消息，云林一间科技大学呢，这个石松阁，也就是它港梅刺仔花开甲真水，而且是21年来开上水的一年。原因是因为最近拢无落雨，这个刺仔花意识到若无开花就会死去，所以讲拍拼开花，这所以景色嘛真侪人专工来遮翕相。 科技大学学校门外口粉红色的刺仔花，看甲真水。真侪民众看到这个画面，拢看甲心花开。加上天气真热，民众嘛是走来翕相。经过就看到整片的很漂亮。云林比较少有花啦，然后就刚好这边最近有盛开，所以我们就来这边拍照。刺仔花景地伫咧云林斗六一间科技大学的树尾路口，花会开甲遮尔水，和最近的气候有真大关系。因为缺水的原因，所以导致这些花呢就急着开花。 学校讲，因为无落雨，刺仔花知影家己若是无开花，就死翘翘，为了生拖后代，就来开花。啊，这嘛是学校种刺仔花21年来开甲上水一年。学校提醒民众，若是要来赏花，翕相徛的所在，莫徛伫咧树仔大路，较袂发生危险。